做短视频的时候，音乐的节奏和视频不吻合怎么办？那就把音乐打断。打断音乐之后，搭配上一个镜头或者是一段组合镜头来做转折。我在煲汤。注意打断音乐之后的内容不要太长，否则观众的情绪会断开。老婆，欢迎回来。除了音乐的使用，我在音效的使用上会更复杂一些。比如这个视频的音频制作，这里是背景音乐，这里是环境音，这里是台词，上面的这一整片都是音效的组合运用。比如这是一个渐强音效，起到逐渐提升情绪的作用。这是一个震撼音效，起到强调情绪和保持情绪的作用。大部分的音效都是组合在一起使用的。我们来听一段组合音效。单独听一下。合在一起听。我把这一条视频的音乐和音效从头到尾进行了拆分讲解，讲述每一个音效的使用方法和效果，然后我别有用心地把这份教学放进了购物车里。